各位仙友，欢迎观看《三生三世枕上书》，你愿意替胭至死？好，紫兰没有二话的答应下来。青柳仔细思考起来，随后笑了，这也不错，让胭至尝尝失去挚爱之人的滋味，比让他就这么死了更有意义。不可以，胭至摇头，可是一股剧痛袭上心头，他捂住胸口，吐了口血。胭至，紫兰急忙揽住他，他急切地看向青柳，不愿心爱之人继续受苦，我可以把我的命给你，但是你也得解了胭至身上的毒。胭至虚弱地摇头，两行清泪滑下脸庞。不可以，紫兰，那我就成全你。青柳手指一弹，一颗艳红色的药丸出现在紫兰的手中，只见紫兰毫不犹豫地便将掌心的丹丸吞服了下去。他坚定地向青柳伸出手，解药。青柳将一个白色的小瓷瓶丢给紫兰，他凉凉地开口，这便是解药，年轻人，你若是想反悔，其实也还来得及。放心，我不会后悔，紫兰只希望在我死后前辈能遵守诺言。紫兰定定地说道。好，随你。青柳走了出去。在你气绝之前，我会让你看见这两人安然无恙地离开。胭至，张开嘴。紫兰将瓶口凑近胭至的唇边，他怀中的女子虽然惨白着脸，可还是紧抿着双唇，丝毫不想配合。紫兰一笑，将药水悉数倒入口中，随后他低下头，撬开他的唇，将解药一丝不差地渡给他。胭至一惊，可是被接连袭来的苦痛折磨得气虚体弱的他，只能被动地服下。胭至看着他，泪水流了满腮，他背着嗓，为什么？胭至，我喜欢你。紫兰微笑着，仿佛还是当年围着他转的那个小捕快，泪水流得愈发汹涌，身上的痛楚已然消失，可心上的刺痛却越发剧烈。你为什么要来？你好好的待在无望海不行吗？他欠他的早已经还不清了，如今他，你明知我是在无望海，为何不戳穿我？紫兰笑着问。我能不能假设你也有点喜欢我，比你当初喜欢的那个人还要再喜欢一点？此时鲜红的血丝溢出他微微上扬的嘴角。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。胭至抱着他哭喊道。此时此刻，他终于能对他说出这句深藏心中的话，可为何偏偏是在这样的情况下？青柳走到洞外，向站在外头的二人行礼。一切都按娘娘的意思处理妥当了。青柳，你这样能管用吗？凤九迟疑地问道。青柳想了想，保守地回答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紫兰只是失去了半生修为，再加上他在无望海守墓，也可以算作是静心修养，恢复起来应当要比胭至顺利上许多才是。原来那所谓的毒药非但不会置人于死，反而有助于紫兰和胭至恢复修为。也是，胭至的功力能够恢复三成，也是拜你的药所赐。凤九点头，不疑有他，他之前在胭至身上试过一次，效果显著得很。那我们走了，下面就都交给你了，你可千万别露馅了。凤九嘱咐道。娘娘尽管放心，今日恰好是噬魔界庆典的第一天，若是帝君与帝后娘娘不嫌弃的话，可以去看一看。青柳建议着。胭至和紫兰服药不久，还需受些折磨，这段时间他打算带着李英那丫头四处逛逛。庆典，凤九的声音稍稍拔高，金灿的眸子默默看向东华。都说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我还没见识过魔界的庆典呢，也不知道和青丘的庆典相不相似。说起来，他对这魔界的印象，也就是之前陪着少婉和墨渊来的那一次，虽然夺咒和音容给他留下了不好的印象，但是那个魔君如苏倒是挺正派的，想必这些晃在他的治理下应是不错。看出了凤九的跃跃欲试，东华淡淡地说，那就去看看，反正他们二人闲得很，进来也没有朝会之类的俗物缠身，全当是四处走走了。嗯，凤九笑靥如花，很是满意现下二人闲于野鹤般的生活。月上柳梢，入了夜的西荒，或许是因为庆典的缘故，灯火遍布，人来人往，红衣女子挽着蓝衣男子的臂弯，额间一抹红垫，衬得她美艳不可方物，惹得过往之人纷纷驻足，甚至恋恋不舍地回头张望。高大的男子虽是面色清冷，注视着身旁女子的黑眸，却始终柔情满意，再加上她玉树临风的模样，亦是牵动了不少待嫁女儿的芳心。凤九驻足在糖画铺前，
金黄色的糖浆随着作画人的意愿落在板上，勾勒出一幅漂亮的图画，甜香浓郁。蓄意片刻，冷却的糖凝固，精致糖画便定了型。作画人拿起那根竹签，随意的插放在一旁，接着再做另一个。台子上已经摆了许多成品，龙飞凤舞，花鸟虫鱼，皆是惟妙惟肖。只见纤细白净的手指轻巧的捏起其中一只，我要这个。仔细一看，凤九手中的糖画描绘的是一只可爱的小狐，身后拖着一条毛茸茸的大尾巴。东华笑了笑，付钱给卖糖人，他这算是吃自己吗？凤九先是伸出舌头舔了舔，然后咬下一块，不易咬得用力了些，整条尾巴都叫他弄了下来。他叼着大半片糖，模样有些滑稽，他想要用手掰下一半，却被擒住了手腕，动弹不得。他随即诧异地看向东华，这样他要怎么吃？东华眼底含笑，他低下头分去了那块糖片的一半，与此同时，他的唇有意无意地碰上了他的，然后他若无其事地牵着他的手继续往前走，拿着竹签的手下意识地浮上唇，倾城的脸蛋漫上瑰丽的红霞。凤九害羞地去了他一眼，却发现他也正笑着看他，他垂下头，心中暗恼，真是的，吃个糖也能这么调情。含在口中的糖微微化了开来，很甜蜜。又过了好一会儿，凤九才想起将口中化得差不多的糖给嚼碎，他眼睛一亮，糖化用的是冰糖，清甜中还带着些独特的花香，显然还掺杂了些新鲜的花蜜，甜而不腻，沁人心脾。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？东华明知故问。当然是说这糖啊。凤九的脸还是红扑扑的，灿若玫瑰，娇艳欲滴的让人想一清芳泽。东华俯下身，在他唇边轻声说道，比起这只狐狸，我更想吃你，九儿。下一刻，温凉的唇腹上，柳树下，一双人影紧紧依偎，繁星璀璨的夜幕上，炫目的烟火绚烂的迸开，集市的嘈杂人声仿佛都已远去，万籁此俱寂。那只糖画吃了很久很久。翌日，凤九从客栈小二的口中得知，魔界庆典会持续半个月，这旬日之中，唯独这第二天是有主题的，那便是女儿家求姻缘。那岂不是就如同凡间的女儿节？凤九问道。只不过凡间女子数个月的初期皆可乞巧，而西荒将之贵到一天罢了。店小二解释起来，这二者还是有很大区别的。咱们这儿的求姻缘是女子求亲，若是二人看对了眼，便直接成亲的。这倒有趣，凤九觉得新奇，这和青丘的你情我愿便在一处的风俗颇有几分相似，夫人若是感兴趣，可以去情人坡看看。店小二说完便去忙活了。对了，我记得你曾说过，姑姑嫁入九重天的时候，你会到青丘去迎亲，可是真的？在上一世，他姑姑与夜华大婚的时候，他已经在魏飞升上神闭关了，所以不清楚那一日的情景如何。再者，就算是还没有闭关，他也未必会与他相见就是了，他怕瞒不住自己的心绪。不错，东华看着他，眸光深沉。那日他与夜华去到东荒迎亲，却得知他正在闭关，心里失望难以言喻，可却又为他感到欣喜，着实是百感交集。之前在太晨宫端茶送水的时候，我时常会想，若是你带人去青丘迎亲，那会是怎样一番场景，而我又会在什么位置做上什么事。可谁曾想，那一天竟叫我糊里糊涂的给错过了。凤九也是感慨万千，他竟然错过了他姑姑大婚的时候。凤九出关的那一日，在他还因为上神节而奄奄一息的时候，确实体会了一把少晚自万年沉睡中苏醒的情绪。经由米谷的口中，他才知道许多事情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所有人都以为已经魂飞魄散必死无疑的夜华苏醒了，没过多久便继任了天君之位。好了，今天就讲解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不一样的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和小影一起讨论哦。赞同小影的话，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小影哦。我们下期见。